上一世，女友的竹马冒充富家公子身份在外乱搞，被我拆穿后怒而驾车狠狠撞向我，生命垂危之际，女友姐姐跪着求他救我一命，他却无动于衷。不可能，益达身份尊贵，怎么可能会为他这个小虾米脏了自己的手？别以为和我交往就能蹬鼻子上脸，认清自己的身份。女友姐姐跪了3天3夜，最终被竹马拖走虐待侮辱致死。直到我心跳停止前，女友都在维护竹马掩盖罪证，不相信他撞死了人，又侮辱了姐姐。在睁眼，我回到了张益达开车撞向我那天。这次我没有再选择低声下气的让女友来看我一眼，而是先打给了大哥。哥，有个家伙冒充我的身份在外为非作歹，你找人处理一下。还有，准备和柳家的联姻把柳如烟换成他姐姐。这些年我给柳家砸了大把资源，却养出了一只白眼狼。我要看看没了我，柳如烟和他那个竹马还怎么嚣张。叶平安，你今晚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让我下不来台，我一定让你尝尝后悔的滋味。当时拆穿我可是嚣张的很，有想过今天吗？你不过区区一个穷小子，柳如烟都不待见你。即便我今天在这荒郊野外把你撵成泥，他也会护着我，你信不信？张益达熟悉的话传进耳朵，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就感觉炫目的车灯离我越来越近，引擎呼啸着从我身上压过，身体一阵剧痛。我这才意识到自己重生了，重生到了自己被张益达驾车狠狠撞上的时候。身边破碎的手机不知何时已拨通了女友柳如烟的号码，里面正传出她带着厌弃的冰冷声音：叶平安，别给我打电话了，我知道你不过是嫉妒我和益达的关系，所以找理由挑拨离间罢了。益达不可能开车撞你，他那台车上千万，为了撞你而报废一回不值得。这回无论你说什么，我都不会相信你了。他说完后就沉默了，似乎在等着我的反应。我却没有像上一世那样向他辩解求救，试图让他相信张益达的真面目，而是看到张益达开车扬长而去后，艰难地伸出手挂断，用手机最后的电量拨了一通电话出去。待到接通后，我忍着全身的疼痛说：哥，救我！我的耳朵嗡嗡作响，已经听不清对面回答了什么，但我很肯定大哥会来。我是大哥最宠爱的弟弟，也是叶家未来的二当家，家里对我保护森严。这些年隐姓埋名陪着柳如烟恋爱，已经是他们所能容忍的极限。如果被他们知晓了有人敢伤我，一定会将对方折磨到生不如死，千倍百倍偿还。我正拖着身体往马路边缘爬去，却发现张益达突然驾着车去而复返，车窗降下，他用一双阴翳的眼睛死死盯着我。如烟说你没死，果然是真的。我心里一沉，如果他再撞我一回，我就真的活不成了。眼看他正狠狠踩下油门，濒临绝望之际，一辆红色的车从另一个方向冲出来，狠狠撞上了张益达的迈巴赫。一个女人下车向我奔来，焦急地喊着：叶平安，你怎么样了？竟然是柳如烟的姐姐柳如云。想起她上辈子为了苦苦求人救我，在我的病床前被张益达侮辱致死，我的心里就百感交集，可更多的是愧疚和感激。我决心这辈子护住她，再也不让她受伤害。来不及思考她为何会出现在这里，我一把推开她：别管我，快走！可是已经来不及了。柳如云蓦然被张益达从背后揪住头发，直接拽了过去，甚至不等他开口说话，张益达就直接一脚踹了上去。臭娘们，你从哪里冒出来的？知不知道少爷我是谁？竟然敢阻拦我教训小虾米，你是不想活了吗？柳如云被踹中肚子，当即疼得冷汗直流，可他卯足了劲儿咬上对方的手。张益达痛嘶一声，随手捡起石头狠狠地冲他砸下去。眼看着柳如云被砸得头破血流，我心疼不已，吼道：她是柳如烟的姐姐，你伤害她，不怕柳如烟找你麻烦吗？张益达一愣，可看到他的面容邪笑一声，竟然一巴掌把他扇倒在地，然后开始抽腰间的皮带。她是柳如烟的姐姐又如何？我看上她是她的福分。再说我可是叶家二少爷，柳家有今天全仰仗我。我若咬定这小娘们是你害的，你觉得柳如烟会相信你，还是相信我？她弄死你，这事就与我无关了。我心急如焚，却被压断双腿无法动弹，只能说出自己的真实身份。够了，我才是真正的叶家少爷，她是我保的人。你如果敢伤了她，我会动用叶家所有的人脉，让你一辈子生不如死。张益达却哈哈大笑，谎话说的还挺像真的。可叶家大哥已经亲口承认了我这个弟弟，你怎么也敢在这冒充我？我心里一惊，并不知道关于这件事的任何消息。我父母恩爱，并没有其他的私生子。我大哥也曾亲口承诺，这辈子只认我这一个亲弟弟。他又是从哪冒出来的？还没等想清楚，张益达面目阴森逼近我，抬脚就要把我踹下去。荒郊的马路外是条河，如果滚下去我必死无疑。正当我勉强撑起身体，想办法自救时，柳如云从他身后扑了过来，死死抱住张益达的小腿。叶平安，你快走，我来拖住他。他死死咬住张益达，张益达也彻底被激怒，正要对我们两个一起动手之际，直升机的声音划破天际，是叶家来人了。叶家的秘书从直升机上奔下来，救下了我和柳如云。张益达直接被打晕拖走，柳如云却因惊吓过度晕了过去。我急匆匆叫人把他送到医院治疗，自己却只是简单固定了骨折部位，坐在急救室外等了半天，直到柳如云被如烟送往病房，悬着的心才放下来。我当即给大哥打去电话报平安，知道我受了伤。大哥当场拍桌抱起：是谁害的你？要不是有事走不开，我一定跟着秘书飞过去，把他整4肢俱断，生不如死。我不想让他把事闹大，只说：哥，原本定在下个月和柳家提的联姻，我要换人。大哥惊了一下：你不和柳如烟结婚了？你死心塌地跟他交往了3年，我以为你非他不娶。我不要那个女人了，我要柳如云。还有这些年在柳如烟身上投入的所有资源，我也要一并收回。我把柳如烟当心上人，她却把我当一条舔狗，任由身边朋友羞辱。无论上辈子还是这辈子，都牢牢护着那个张益达。我已经对他失望至极。大哥声音低沉：我知道了，都听你的。我有事先召回秘书，留下叶家保镖保护你。你好好在医院养伤。另外受伤的事你别想瞒我，我会找人查清楚，谁伤你一根手指，我剁他10根。这次不待我回答电话就被挂断。本来还想问问张益达的事，似乎只能等下次了。我转身往病房走去看柳如云，却听得走廊一阵急促的脚步声，抬头刚好看到柳如烟那张愤怒的脸。
他抬手就给了我一个响亮的耳光，怒不可遏道：“叶平安，你疯了！居然雇人来欺负益达！他是叶家二少，他的哥哥有多护短，你没听说过吗？你离死期不远了。”我的脸都被打得偏过去，却讥讽一笑：“他是叶家人，那他怎么姓张？”柳如烟说：“你懂什么？他是叶家父母老来子，是全家重点保护对象。为了安全，让他隐姓埋名，低调做人，有什么奇怪的？我和他从小就是朋友，现在才知道他的身份。何况你这个土包子凤凰男！”这时，我看到原本被关在仓库里，被秘书找人教训得鼻青脸肿的张益达，居然跟在叶家保镖队长身后出来了。柳如烟幸灾乐祸看着我，以为我要完蛋了。我正疑惑他为何会被放出来，就看到保镖队长直直向我走来。我本以为他是要挡在我面前保护，他却忽然抄起腰间的棍子，狠狠抽向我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欺负我家少爷？你看你是活腻了，这就替少爷教训教训你。我被砸得额头流下鲜血，视野一片猩红，脑袋嗡嗡，几乎要晕倒。可他双眼看向我，竟有猩红之意，好像真的在保护身后的主子一样。当下异常错愕道：“你疯了？不认识我？我才是叶家二少。”可对方表情凶狠地啐道：“我看你是吃错药了。我在叶家工作了快10年，只知道有益达少爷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冒充他？”张益达这才从保镖身后出来，冷冷地盯着我。我感觉他看我的眼神像案板上的鱼肉。他扭头对柳如烟说：“如烟，你看这是怎么办？今晚我不过想和朋友安安静静喝点小酒，可你这个男朋友却当着所有人的面说我假冒叶家少爷。我们叶家的家训一向是低调，所以我一忍再忍，甚至让人将他请上豪车客气送走。可他却污蔑我开车撞了他，毁我叶家名誉，这笔账该怎么算？”他讲的处处扭曲事实，无异于天方夜谭。可柳如烟却脸色一白，当即揪着我的领子把我从轮椅上拽下来，又一脚踢在我的膝盖上，让我重重跪在地上。他命令人按着我的脑袋直直地往地上磕。叶平安，我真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快给益达道歉，要一直磕头，直到他愿意原谅你为止。我气得浑身颤抖，挣扎着要起来。大哥一直告诉我，男儿膝下有黄金，除非为了心爱的人，不能随意下跪。从出生到现在，我只跪过父母，这么做简直是对我人格的羞辱。柳如烟见状却冷笑一声，倨傲地开口：“你居然还给脸不要脸！我告诉你内幕消息，叶家要和我们柳家联姻了，联姻对象是我。像我们这种阶层的人，不可能和你这种穷小子在一起。你趁早死了想上位的心，现在给益达认错，或许我看在过去的情分上，能求他留你一条命。”我额头青筋暴起，嘲讽地笑了：“柳如烟，叶家和谁联姻都不会和你的，你趁早做好被赶出柳家的准备吧。”这句话仿佛点燃了柳如烟的怒火，她随手磕碎一旁的花瓶，举着尖锐的碎瓶子就要往我大腿扎来。下贱的东西，怎么跟我说话？如果你非要嘴硬，那我不介意彻底把你变成废人，看你还能不能这么嚣张。我被人按住，动弹不得，只能绝望地闭上眼睛。可想象中的疼痛并没有袭来，睁开眼时，发现竟然是不知何时出现的柳如云护住了我。她身上的病号服被鲜血染红大片，可依旧挡在我面前，虚弱地开口：“不要相信张益达的话，他就是个没道德的混混无赖，根本不是什么叶家少爷。还有，你要是想伤害平安，就先杀了我。”柳如烟惊愕地看着姐姐身上交错的新旧伤痕，刚要开口询问，张益达却反应更快地先一步开口。他隐藏住脸上的慌乱，一把扯过柳如云，给了一巴掌，怒斥：“不要脸的贱货！这时候还在给本少爷造谣，惹是生非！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是你勾引我兄弟不成，就恼羞成怒想了我们，都是姐妹，你何必嫉妒如烟能和我叶家联姻，和叶平安这个穷小子一起出现在医院？你的意图实在太过明显了。”柳如云被一下扇倒在地，竟然直接吐出了一口血，他的脸色又苍白了几分，几乎要支撑不住了。保镖邪笑一声，径直将他拖到了一旁的房间里。我这心急如焚的想去阻止，却被柳如烟猛然举起花瓶砸倒在地。他怒不可遏道：“怪不得上一世也是，你们两个果然是串通起来骗我的。”我一惊，忽然意识到柳如烟也重生了，难怪这一世我分明没向她求救，她却一开始就在电话里直接笃定我在说谎。可大片鲜血从身上流出，我已经头脑发晕，无力说话，只能趴在地上发出微弱的挣扎。柳如烟深吸了一口气，牢牢钳住我的手：“你可知道伤害叶家小少爷的后果是什么？当年他出生时曾被人偷走，叶家人却不慌不忙，结果那个贼当天下午就手脚俱断，被人剁成8块扔在了荒地里。初中有同学往他脚下扔钉子，第2天双腿就粉碎性骨折。大学时有心机女试图接近他，却被识破脚踏2条船，从此销声匿迹。与其让叶家整死你，你应该感激我对你的宽容。”说着，他拿起一把尖锐的手术刀，径直扎进我的手腕里外翻搅。我疼得浑身颤抖，咬着牙艰难地说：“如果被我家人发现你们这样对我，先死的一定是你们。”张益达冷嗤一声，随即抬脚猛地踢在我的肚子上：“叶平安，都快死了，还在这痴心妄想，你先能活着离开这里再说吧。今天小爷就替你那没教育好你的父母好好上一课，教教你什么叫做尊上。”他们一人挑断了我的手筋，一人对我拳打脚踢，身上四处传来钻心的疼痛。我挣扎着后退，却被保镖队长死死按住。他面目凶恶地扇了我一巴掌，呸道：“还想跑？你找人在少爷身上留下的伤，我必定让你数倍奉还。给我留在这里乖乖挨打！”我彻底被牢牢制住，身体无法移动分毫，只得不甘地闭眼忍受，默默等待着这生命的流逝。就在即将绝望之时，医院的大门忽然被打开，大哥带着一群人快步进来。他厉声喝道：“你们在这里做什么？”